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8個心法增加自己嘅福氣。好啦，點樣才可以增加自己嘅福氣？現在就分享8個心法給你們。好啦，第一，你嘅心沒有問題，你嘅世界就沒有問題。2，不糾結過去，不畏懼將來。第3，不要在意他人嘅評價，別人眼中嘅你不是你，你眼中嘅別人才是你。第4，凡事向內求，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。第5，不要太在意結果，人生用來本來就係體驗，過程要大於結果。好啊，第6，不要執着過去改變任何人，每個人各有因果，做好自己。第7，准許一切嘅發生，凡事皆有利於我，禍福只在一念之間。第8，學會隨喜讚嘆，一念隨喜，萬般皆安。祝大家越嚟越好，更好嘅活出自己。